丑啊，嗲嗲的妹妹。嗲妹妹，你跑什么呀？哎，别松！房怎么样？小宝喜欢吗？你怎么不问我喜不喜欢？你爱喜不喜欢？我不喜欢，老房子一大堆毛病，又偏偏我这种傻白甜。你别得了便宜还卖乖啊！那个地段这个价钱，你算是抄上了。反正一大堆问题，你得负责到底。说吧，啥时候搬过来？啊？不是你天天跟着养老院里干点什么呀？让干什么干什么。哦，这小妹就这么使唤你？切，又被女人给骗了。你这个又用的非常的准确嘛，自我认知很清楚。好了，不跟你闹了。新家暖房邀请你来了。呸！臭流氓！不是我邀请你的，是小宝。你以为我想来呀？别忘了给他带礼物啊！晚上见。淡定，放下就跑。恭喜啊，恭喜！买了这么多东西啊？哎呀，这房多好啊，东西也没搬。小宝呢？小宝在同学家呢，一会儿就回来。都谁来呀？暖房得热闹呀。我就是不喜欢人多。这连菜都没有就喝？这瓶不一样，这瓶是庆咱们俩认识8周年。8年了，这么快？嗯，咱们俩第一次认识的时候，在一个饭局上。是，那时候还小，天天都是局。我还记得那个局上面的男的，没一个好东西，每个都打我主意，但就你不一样，因为我那会儿吧，就没把你当成个男人。哎，但是经过了这么多年，我现在觉得，只有你才是一个真正的男人。哎，经我这8年以来，这是最靠谱的男人。其实啊，我还挺感谢你的。你说我做了这么多不好的事情对你，你不怪我吧？还帮我照顾小宝，谢谢你啊！你，走，你不大对劲啊！那我还能把你吃了？我干了。就这瓶。这房实在是太好了，我要是有钱，你太逗了。你这个人喝酒，就特别像女孩谈恋爱。刚开始吧，拒绝，然后就开始半推半就，最后就自己贴上了。我知道他错了。
搞好了，来慢用。咋？我跟你讲，男人就想风筝，你的线放出去，你得拽一拽。我给你打。来，过3手。好了。喂，哎，你谁啊？过3爽呢？叶院长，这都几点了，你还找我们家三爽？我是乔伊，今天是我跟三爽认识8周年的纪念日，他跟我在一起的，拜托你就放他一天假好不好？你让郭3爽听听话。他已经睡了，有什么事明天再说吧。就这样，晚安。那女的就是故意激你呢，我跟你讲，沉住气啊！什么玩意儿啊，这女的，真是的，没事儿，我跟你讲，郭3爽怂着呢，出不了事儿。哎，这种时候必须得沉住气，要不然谁上心谁就输了，听到没？吃东西，啊。咱们仙女不能跟那些凡人计较啊。你干什么，郭三爽？君子之交淡如水。扯平了。你疯了！喂！哎，服务员，哎，来了。来2瓶粉象啊！不好意思啊，姐，我们这儿没有粉肠，卖完了。不是，你叫谁姐呢？啊，你大我大爷，你叫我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去送你2瓶饮料。叫我姐。好啦，别生气了。我跟你说那种，我去买粉象啊，手机我拿这儿。把手机给我，不是，哎，油，手机给我，那你不能给他打电话，听到没？你要打他怎么办？打就输了，听到没？我跟你说认真的，不许打啊，不许打。乖啊，不许打啊！哟，3爽来啦！哎，牛肉丸，打包。好嘞，等着啊。哟，过3爽来了。哎，早了。挺早。你一个人？都洗澡啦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不是8周年吗？我是被迫的，是受害者。受害者？那这是被劫财了，还是被……肯定是劫色呀，劫色。但你放心啊，没得逞。我有什么不放心的？嗯？你说你这要身材没身材，要颜值没颜值，要钱还没钱呢，人家图你啥呀？也是，不过就是下凡的天使行走的大卫罢了。你知不知道乔伊为了得到我，他花了多少心思？我需要知道吗？3爽啊，你的牛肉丸打包好
谢谢啊。为什么？说呀。晚安。这鱼和熊掌是不能兼得的。你说你又忙，这阳光之家呢，既耽误你干活，又耽误你挣钱，还耽误你泡妞，我也怪不好意思的。以后这能别来就别来了。非也，只有在阳光之家才可以恋爱赚钱双赢。我粘不死你。老板，他结账。开家长会的通知都已经发到群里面了，还有个别家长没有回应。你们回去之后一定要提醒一下父母，不得缺席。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小小宝，开家长会的时候最羡慕你了。羡慕我什么？你妈从来不来开家长会，你又没有爸爸，不像我，开完回去就要挨打。为什么打人呀？他骂我，他骂你什么？骂我没爸。你可以跟老师说，但动手打人是不对的。他骂你什么了？你还动手打人？孩子之间的矛盾嘛，我们不要扩大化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想你了。你好久都没来看我了。你找我准没好事。说吧，又想怎么坑我？明天帮我参加个家长会呗。行啊，演叔叔80，演大爷100。爸爸，当一天爸爸。哎呦，那可是另外的价钱。又不是让你当真爸爸。哎，要不然这样，下边这些老大爷你随便挑，反正他们也没事，你也算帮我，他们巴不得出去溜达一圈。你要是同学有需求，也可以来找我，都是老戏骨。你不帮我，我就去找院长姐姐，说你这么大的人欺负小孩。哎呀，要不然你就告去吧。以前我没得选，现在我想做个好人。院长姐姐，院长姐姐！别喊了，你怎么这么有招啊你？行，乔小宝，现在我就是你爸爸迈克尔乔三，但这事儿不能让院长姐姐知道，明白了吗？瞒着小妹出去冒充别人的爸爸，什么事儿啊？阿姨好。阿姨好。叫姐姐。小宝，你妈妈不来了吗？小姨，你怎么才来啊？顾才爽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托你女儿福，给她开家长会。哎，爸爸妈妈给女儿开家长会，你老公叫你什么呀？你叫干爹吧。哎，
哎呀，好疼啊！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你说什么呢？这是学校。我跟你说啊，我答应给他当爹，但没答应当你老公。咱俩的事儿都翻篇了，别太过分。郭三爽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贱？啊，也不是，我就是希望你冷静一点。啊，这归根到底，你还不是觉得我贱吗？觉得我不够冷静，觉得我死皮赖脸，非得热脸贴你冷屁股，是不是？你说你又不是找不着别人，干嘛非搞得连朋友都做不成？谁要跟你做朋友啊？我有喜欢的人了，我就喜欢这叶小妹，我就想死她手里边。管你喜欢谁？行了，我也跟你说实话吧。其实这2天呢，我这么黏着你，是因为小宝他喜欢你，我想给他一个爸爸。所以说，只要有人能讨小宝的欢心，无论哪个男人都可以。只不过碰巧是你，明白了吗？我这些年，我感情失败，落了名声也不好，所以我也不 care 有没有人在乎我，有没有人怎么说我，或者有没有人喜欢我。我现在只希望能够做到的就是，我就想给小宝一个完整的家。只要他肯叫我一声妈，我做什么都可以，我也什么都愿意去做。哎，别动！干嘛？妈，老师让我问你，到底开不开家长会了？开，怎么能不开呢？当然开了。妈妈可是第一次开家长会啊！你还好意思说？我先跟你说啊，我的成绩可不太好，有分就行。佳琪，姐姐，谢谢，不用谢。坏男人。知道了吧？哇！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，这么个道理都不懂。那你都听见了？什么东西？就刚才说的那些。乔伊、小宝之类的。这是哪前面呢？前边有啥？我那番纯情的告白，我说我想死你手里边。目前为止，死我手里的只有文森，除非你想我现在一巴掌拍死你。你要是没听见，我就再说一遍。我可不想听。我说我喜欢你。哎，我都说这么多遍了。哎，我喜欢你，真是。跑什么呀？你跑到天涯海角，我也喜欢你。我就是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胡老师后来被省戏校返聘回去当顾问，但他还是经常回阳光之家来看我，看桂婆婆。在她的帮助下，桂婆婆的身体恢复得越来越好。阳光之家还组织了一支老年戏曲队，拿到了区里的精神文明奖。
由于孙二娘的公司存在非法放贷嫌疑，喝口水。乔伊在公安机关的协助下还清了债务，而孙二娘的公司也被查封。乔伊找到了新工作，也交到了新男朋友，感情和事业都步上了正轨。妹妹，常青跟初恋结了婚，一改之前懒散的样子，变成了一个有担当的男子汉。胡老师之后再提起他，那语气里满满都是骄傲。薛丁把他家老宅子收拾干净了，把我爷爷接过前老。我爷爷说，有他这个徒弟，比亲生儿子都靠谱。那我呢，就没好意思过去，在阳光之家转正了，继续跟着叶院长过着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今天叫大家来，主要是想跟大家说一下，我想在咱们养老院给老人们开一门课。开课？因为自从上次胡老师拉票的事情，我发现很多人其实不会用智能手机，更谈不上熟练的运用了。所以我想开一门在咱们院里专门教老年人使用智能手机的课程。他们本身眼神就不好，再加上玩手机，别了吧。因为智能手机现在已经融入到我们的衣食住行里了，所以要不会使用智能手机的话，他们也很难融入这个社会。现在坐公交车啊，都要用手机扫码了，很多老人因为这个都不敢出门了。那就不出门啊，咱们养老院什么没有啊？出去还危险呢。老人们可以不出门，但不能和社会脱轨，不能不知道这个社会上发生了什么。他们一旦有了心理落差，也不利于他们的精神健康。我同意，我们总是说要关注老人的精神生活，这不能只是一句空话。咱们这儿有电视，能天天看新闻，不会脱节的。再加上我们有这么多娱乐活动，你看打牌、打麻将。大家来举手表决一下吧。行，那就这么定了。三爽，你负责一下。啊？您什么意思呀？字面意思啊。就我一个人不同意，您还让我教，这不是为难我吗？那就改变一下你的思想，比如侯老，人家用手机就用的挺好。那侯老本身就是与时俱进的人，他是特例。那你就把特例变成重例吧。我又不是没教过，那贵婆婆教那么久，学不会啊。你非挑贵婆婆来跟我说，存心跟我过不去。我不是那意思。郭先生，我跟你说啊，一个萝卜一个坑。很多人问我说，过三爽到底在养老院干嘛呀？我怎么说？端茶倒水，打杂，就这么混。只能跟你在一起，做什么无所谓。我跟你说啊，自己去想办法，不然我找志愿者。哎呀，这什么病啊？这是说走就走了。平时跟他接触不多，这一走心里挺难受。嘿，别假惺惺，这叫扣死狐悲，误伤其类。谁都有这一天，不稀罕。老哥，你怎么一张嘴就这儿不爱听啊？哎呀，不高兴说的没错，生老病死寻常事，不要看那么重。一帮子冷血动物。哎，我死了谁别看我。哎，是。你找他干嘛呀？这干嘛呢？这是人刚走查对粮了，新住户马上就住进来了，房子咱们得赶紧收拾出来。这着什么急呀？你等2天，你让大伙儿有个缅怀，你知道吗？好多老人排队催呢，根本等不了。我找院长去。这合同您要是看着没问题，咱就可以签了。我看你们这儿挺好的，就签了吧。我妈可是我们家的宝贝疙瘩，我要不是工作太忙啊，我可舍不得把她放你们这儿。
理解，现在的双职工子女啊，照顾老人的确太辛苦。我们不就是帮你们分担的吗？你们这儿条件倒是挺不错的。我就是怕呢，到时候有人欺身，再合起伙来挤兑我妈，那我可不答应。怎么可能？刚才您进来一路也看着了，我们这儿的老人都挺和善的，说话那都细声细气的。小妹，这事儿你办的不对，我得批评你。人总是有感情的，咱不能人走茶凉。你就是再签新的客户，他得需要时间，你不能把人家你什么不能啊？你知道我们等这个床位等了多久了吗？啊，合同都签了，什么不能啊？说话小点声，妈。好的，小声，欢迎。你话给我说清楚了啊！为什么嫌我们来得太快？你们院长刚刚是保证过的，这儿的人不欺身的。不是没欺生，是这样。比方说你们来的太突然太快，就是我们呢就是还没有给你们一个惊喜啊，就是说让你们充分体会我们这个阳光之家热情好客的氛围。所以你看，我说咱们阳光之家就是阳光。这儿的人啊，其实都挺热情好客的，只是表达的方式呢有一些突兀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得突。行了，妈，那我带你去看看房间啊。来，合同。到时候要是有人欺负你啊，你就给我打电话。送吧，好了。哎，对，我来。我们自己来。我来。嘿，嗨，147关我都过了。你多少关了？嘿，你玩不玩啊？你别点这小蜜蜂，你点这个。你玩游戏给专注，一心老二用。再开一关。我想啊？你相信一见钟情吗？嘿，一见钟情啊！一见钟情就是一只眼睛让蜜蜂给遮瞎了，睁一只闭一只，看什么都是一见钟情。说真的呢？什么说真的？真的一见钟情啊！哎呦，老侯啊，你真是魔怔了。我跟你说呀，我就不相信这世上有什么一见钟情。哎，如果说真有了，他跟咱俩这岁数也没什么关系。一见钟情。真相信这世上有一见钟情哎！你莫走！你有病啊！你吓我一激灵，你才吓着人家，真是！你莫走！你莫走，我先走。真是麻烦你了，我这个人有点洁癖。总结那些护工打扫的不干净，都一样。我老伴也爱干净，他在的时候啊，这家里边也是我打扫。你喝点水吧。不了。哎呵，这花挺好啊。香。别人送的。闺女拿来的吧？我看你闺女啊，挺在乎你。少兰呀，少兰，我又给你买了一捧花，芳香的月季，你闻闻香不香？
哟，老侯也在啊！你能在，我就不能在啊！我说这花谁送的？艳俗。艳俗？那少兰同志，您觉得它俗吗？我觉得挺好的。就是。谢谢你啊。哎，别客气。今天我去的是鲜花市场，那里边不但有咱们国产的花，还有外国的花呢。那什么荷兰的郁金香，哎呦，那漂亮哦！下回啊，我给你买点外国的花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别买了。哎，这鲜花啊，应该1星期换1次啊。这能养好久呢。这个你都不用担心，路线啊，我都已经摸好了，好吃的好玩的应有尽有，你就放心吧。可以呀，还是你靠谱。那远不远？不算远，交通也特别方便，而且沿途还有好多有意思的地方。要是想去啊，咱们都可以去啊。哎，你说真的？必须的呀，啊。那你下回带我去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全程陪送啊。哎，你谁呀？我李昊天呀，那天咱俩在门口。对，我说眼熟你怎么到这儿来了呀？小妹忙不过来，非得让我来帮忙。哦，行啦，东西放下了，忙去吧。那个籽儿啊，我都挑出去了。好，昊天，坐。哦，好。吃吧。哎，好。不错。真甜。哎，把门关上。得嘞。你吃。莫名其妙。慢点，注意安全啊！一直接触不好。慧姐，哎，那傻大个干嘛来的呀？哟，哪个傻大个啊？就是那个浓眉大眼、精神小伙，之前还做过志愿者那个。你说的是李昊天吧？他是小妹请回来的志愿者。小妹说，这院里已经好久没有看到新鲜面孔了。我们这些老熟人，老人早就看腻了，需要新人来活跃一下气氛。这不是教导老人们喜新厌旧吗？净瞎折腾。不是，我觉得他说的挺有道理的。别忘了，你当初可也是跟着志愿者一块混进来的。所以说他不靠谱吗？这人。哎呀，老人需要陪伴。我们那几个老故事翻来覆去讲，那他们早就听腻了。来个新人挺好的呀，又能陪他们聊一轮。那也不能找人那样的吧？那样了呀，小伙子不错啊，又阳光又帅气的。您就是被美色吸引了，你看这两眼都放贼光。说什么啊，真的是。所以说不能找太帅了。吃醋了吧你？没有，我就是怕小妹因为乔伊的事和我穿小鞋。这又是让我讲课，又是找一帅小伙子，这不存心吗？这个你想多了，小妹没那么小心眼儿，她是真心的为养老院着想。她现在啊是一门心思想把丢掉的荣誉夺回来。你呀，平时没事你多帮帮她，别让她一个人那么累，啊。那要不然那课我上了。那个就不需要你帮忙了。人家昊天儿是那个软件学院的研究生，人长得既帅气又特别有耐心，肯定能把老人教会，不麻烦你了。啊，你去忙吧，忙吧。真开心啊！说是，真是。来了吧？没馋老葛呀，每回都来这儿转。我在这儿呢。来了，哎，我说别瞎转悠了，待会儿来一盘，我跟他杀完了。就你那臭棋篓子有资格跟我下？我跟你说呀，这老葛的心啊，早就跟着这个新来的老太太飞了。胡说八道！老太太飞哪儿去了？哟，飞到那个小公园，跟侯老啊唱戏去了。你得了吧你！哎，我跟你们说，就这老猴子跟我玩笨鸟先飞，嘿，我今儿把话撂了，他再早他还是笨鸟。我就是让他一套的车马炮，他也是手下败将。你这诗你懂得可真好，这让人
心都打开了。少兰妹妹，刚才我给你读的是这个普希金的诗，下次我给你读英国人写的诗。你懂得可真多啊！这都是我老伴儿喜欢的诗，烂熟于心。哎呦喂，吃什么了这是？我这牙都酸倒了嘿。这怎么还有密码啊？哎呦，这密码是多少？哎呦，您这吓我一跳干嘛呢？哎呦，你吓我一大跳，我可没带药啊！哎呦喂，你怎么上这儿来了？这是我办公室，您说呢？哎呦，哎呦哎呦，这是哪儿啊？哎呦，我梦游！哎呦，我这梦游，我不知道上哪儿来了，这是哪儿啊？明儿我就让慧姐把桂婆婆那药分2片您吃，治梦游。桂婆婆那药是治那海尔莫斯症的，我不能吃，不，这药不能瞎吃。那话就可以胡说了。我没瞎说，我真是我梦游我。夏梅院长，我就是想了解一下张少兰老师的情况，看看他家里什么情况啊，他政治面貌啊，生活上的情趣爱好。撒谎都不打草稿。去，赶紧回去，该干嘛干嘛去。不想吃药就都消停点。小伙子长得好帅哦！你结婚了没有啊？还没呢。我们家有个外甥女儿，大学毕业了，还没对象呢。我说老姐姐，老姐姐，人家小伙子这么帅，哎，人家能看上您的外甥女儿吗？行了，咱们这儿上课呢，不是婚姻介绍所啊！来，赶紧坐吧。来，那小老师，咱开课吧。哎，好嘞。那爷爷奶奶，咱们就开讲了啊！咱们这个课呀，一共分为4个部分。智能手机的发展历程，智能手机的主要功能，智能手机的基础操作和智能手机的实际应用。咱们今天呢就是第1堂课 ，Part 1， 智能手机的发展历程。世界上公认的第1部智能手机呢叫 IBM Simon， 诞生于1993年，它是由 IBM 与 Biosoft 公司合作制造的。后来作为一项新兴技术的崛起呢。CDMA 2000，迅速的风靡全球，并占据了20%的。看着蜡烛上的数字闪跳，伴随着身边来往的欢闹，时间像生日蛋糕，一道一道被层层围住的新老朋友分掉。最初陪我吃蛋糕的人，你的白发又多了几根，每次送来的祝福都那么认真。最初给我唱儿歌的人，你总是不嫌弃我笨，一遍遍地教我直到夕阳时分。算一算，你曾陪我的时间是很多年，而我陪你的时间每年只有那几天。想一想，我们聚少离多，很久未改变，从不舍到疏远，牵挂被分割成碎片。
回忆。